就是说那个表单设计部分，那怎么去绘制出一个表单，并且让那个表单本身上面要有你要的功能啊，比如说你要让人家填写四个资料嘛，一二三四，那你前面有个标签，那个标签其实主要就是装饰而已啦，没有标签没关系，但问题是你没有标签，人家不知道你要填什么。那最后会有个按钮，当我按下那个按钮的时候，有没有？哎，它可以帮我去填写那个资料到 Excel，也就是把 Excel 当什么？当资料库来用，就一个萝卜一个坑，四个，然后自动带出三个。OK，好，哎，那再来就是考虑到什么呢？防呆的部分啊，那这个地方当然我们上礼拜都有讲到，比如说怎么样做完表单之后嘛，怎么做表单，怎么启动表单，好，那启动表单之后的话呢？怎么把那个表单上面的文字方块资料填入到那个我们要指定的位置？那这边可能会有一个需要了解，就是怎么样追踪最下面一列，因为那个范围里面有没有，追踪最下面这个蛮重要的。那一行其实不是很长，我是建议那个一定要把它记下来，最好是把它写在你的笔记本里面，因为往后一定会用到。比如说你追踪那个范围的最下面，OK，那因为我是最下面再加一了啊，为什么加？因为那个最下面那一列的下一列，OK，那另外的话呢，哈，怎么样清除旧的资料？怎么样把游标再移动到第一个？OK，让它可以再继续输入。再来就是什么判断那个几个房贷，比如说没有输入资料不能过，或者是说呢一定要数字，或者是一定要数字而且零到100之间。最后的话有一个按 Enter 有没有？有没有多按一个？比如我 Enter，哎，最后 Enter 它要跳到那边再按 Enter 才，或者是你要用滑鼠点。那实际上不方便，哎，所以哦，我又多讲了一个按 Enter 哈，哎，可以自己怎么样，自己就输入，然后完成，这样的话其实还蛮方便的，一个一个自动就 OK 了。再来的话呢，我们可以动态取消保护部分，哎，这个最后当然我有再加一个什么呢？因为如果说你要完整的，不要让一般人去随意篡改资料的话，那当然你就有必要怎么样，不要让人家去篡改。所以我们上个礼拜有提到的哈。就是在哪里？这个启用内容有没有？还是上礼拜的东西。然后，所以我们有在这边教育哈，预设是什么？保护了。所以你现在要自己输入哈，一定是不 OK 的，它保护起来了。所以呢，我们可以怎么样？动态的，就是只有什么了？你从这边输入，它才可以把资料存到 Excel，其他人工的方式不允许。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以后呢，只能够经过这一个表单才能输入资料，那表示说呢，你所有规则都定义好之后，哎，那它就不能乱输入了。反正呢，也就是说呢，将来输入的资料啊，应该就确保是正确的。那也就是说，如果这个输入的资料是正确的话，那之后你就可以不需要再花时间去检查到底输入资料是否是正确的这一件事情了。哇，那可以节省很多力气哦。我发现这个东西其实在很多地方都还蛮好用的哈。那另外的话就是说，以后的话呢哈，如果要把那个什么呢，纸本的资料哈变成电子化，其实你也可以类似用这种方式来做，有没有？你比如说几个那个啊，本来用手写去填的，用手写的，那你现在就直接电脑上填完就好了，你也不用再多花一个力气。OK，那甚至你也可以结合什么呢？Google 表单，Google 表单也是这样填哈，其实道理差不多，也就是说。以后的话呢，哈就不需要说人家在纸本上面写完，你要再重新 key 一遍，这种浪费时间的事情。OK 啊，那上个礼拜的东西啊，影片都在云端上面啊。最后还有个什么？因为我们会动态取消，所以其实只要记得有一个词叫 active 点 unprotected，把那个密码打上去，有没有？然后最后的话呢，再把它，先 unprotected 是取消，动态取消，最后再把它这个哈 protect 回来就可以。那相关的影片在这边，或者说你可以啊参考到云端白板画面。上个礼拜的所有的那个教学啊，其实都放在这边有一个什么呢？是这个等于是云端的讲义了哈，就在这里面。OK，你就把回去如果有一些细节部分讲不是很清楚了哈，甚至你也可以拿这边有程式码贴上去，其实也可以 work 啊。比如说这边有什么 command button 一的 click，那实际上我刚刚讲的啊那个输入资料就这一段。那防呆的话呢，就底下，好，底下啊，有一些可能没讲到的，也许上面有补充，你们自己也可以稍微看一下，OK 啊，那零到一百之间，甚至是按 Enter 啊，按 Enter 就这一段，那记得是要
在那个 test box 4最下面那一个，当它 key down 就是有个事件方，就按下任何按键的时候，拿去做判断，判断它的 key code。13 的话是 enter 了哈，啊，其他的话还有这个动态取消保护跟保护部分也在这边，啊，还有什么加上密码？哎 ，VBA 最后的话，比如说我印象中我上礼拜我加密码，所以我们如果 假设我把那个 VBA 这个打开，你会发现啊，这个密码有没有？那如果你不知道密码的话，你就没办法看到。比如我输入一个错误的，它就说密码不正确，哎，也看不到程式。所以呢，基本上哦，上个礼拜讲的东西其实还蛮多的，还蛮完整的。那最重要就是还是要去实做啦，因为像这种东西哦，如果你懂得用在工作上面，其实它的效益其实还蛮大的哦，可以彻底解决很多的问题。那今天的话。